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云林县古坑哈沟坑内面这个华山老街的华山会馆，哦，里面有一个花园，哦，里面的设备非常的好，非常漂亮，有一个仙鹤哈，啊，下面有很多盆景，都是老板用心经营的。那仙鹤我就想到仙鹤老翁嘛哈，就是我们的前辈嘛哈，陈立老师教我吹这个树叶，我非常的感恩啦哈。啊，父母亲培育我们，教育我们，让我们今天能够有一份很好的职业了哈，也表示非常的感恩跟怀念。这首歌就是《温情深似海》这首老歌哈，这首老歌看起来是无啥哈，啊，不过真有意思，所以我就去要体会伊的要领，伊的领域哈，他的情境哈，让我们觉得很感恩，对我们的前辈，对我们的老师，对我父母亲的培育之恩，哦，感到非常的感恩之意哈。温情深似海，清凉海一风，吹西边，你咱小撮行海边。亲像海一鸟，相相对，甜蜜爱情是牵丝，无以为着做人的义理。我要牺牲我自己，温情深似海，永远不敢放袂记。海风吹西边，你咱小撮行海边，亲像海鸟相相对。爱情
真是叹息，我以为着做人的义理，我要牺牲我自己。情深似海，永远敢放袂记。好啦，OK。